前车来攀那风，伊来向家梦啊，抢做菜哟，喜笑花香啊，强土半顶来一天明。 这盘烧的暗通三表是多繁重，身主披困来沙滩上，又以陈菜切冰凉，不知旧人来又主创，可叹用家是为国梦。 来此是奉用偷了哦，明日两人把书通口，害我因为走亲父亲不来，这个小心为要。欢喜。一见不海来水送连门，
对国忠良，就送了命啊！爱走民送梦。对方梦天马，留得中庸好啊名声，苦啊里娘，今儿雄，今儿雄。
公家，请下父亲过来。好，过来是个。你是勇敢什么人？哼，勇敢斗龙，燕州才刺。用燕州，天上有路你唔行，天下莫问你闯进来。今日奉用当就系你送命之体，来go！走！
强上救，不敌你尊相太命啊！救命受伤，何以挂齿？抢抢！你我不家都猜误推山。本係插色南地，殺出一日不變英雄，唔掂，見招同風何風而起呀？眼看好將逃往五台山請糧食，你人馬搬進五台山，恰辦。准批佛中，佛受清凉师。请问，大猜清凉事情作论，先问我用不用？用不用？用不卖。金庸大将，还有多少人送菜世间？用大将千年万载，忠魂义胆永不灭，长春彩英典。快出！